早是三月七日，国际妇女节是纪念女性争取劳动权的节日。也毋过，台湾真侪义工团体拢认为，一般人厝内的外劳全年二十四点钟拢无休困，嘛无任何法律的保障。伫漳州查甫人的节日，因到行政院头前抗议。义工团体在行政院门口抗议，政府拢无被管，和台湾女性外籍看护工的劳动权益完全拢无保障。因大声喊口号，嘛在现场演出行动剧。因为根据统计，国内社会外劳是二十二万，有四成三来台湾三冬，从来就唔捌休困，二十四点钟拢在做事，无法律保障。劳工团体就批评讲，即马国内长照制度完全是血汗长照制度。我们这些众多的义工朋友来到台湾之后，就进入了一个奴工的状态，这些家属、这些看护工流血流汗，而不被这些长期照顾制度看到。另外，根据统计，台湾有超过十五班来自东南亚的外籍太太，因嫁来台湾建立家庭，但是有的人所遇到婚姻暴烈对待，参像已经离婚阮小姐，伊就不和因翁嫌啊个怕死。端这边的，我家刚订来这边，我手就被端掉，然后我回越南。我在越南，我娘家没说，拜托妹妹，你不要回台湾，回台湾被他恐吓，他杀你。我家里跪下来，拜托我不要回台湾。台湾第一地卫生移民甲移工发行的报纸媒体《四风报》，将外籍太太投稿、记者采访，还佮有关新移民离婚的真实的故事写作一本册，第三版妇女节出版，嘛希望伫悲惨的故事背后，予台湾会当听到新移民的心声。记者综合报道。